摄影是让我觉得自己确认一种自己的存在感，或者说是有一个寄托在里面。因为这是你自己选择的，你自己最喜欢做的一些事情。而且你做这样的事情，哪怕再累再苦，你就觉得这个不是问题。我特别想就是说留下一点属于自己的东西，我觉得摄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就是说完全是为自己做的。那我觉得是好像还有活着，还能觉得活着还有点意义的那种感觉，就我说的存在感就是这个意思。活着你每天你早上起来吃喝拉撒，然后去做完一份工作，你会觉得没什么意思，这个世界好像也不一定需要我。摄影有很多东西是在摄影之外的，你的经历已经把你的性格给固定好了，然后你再慢慢的拨开自己，慢慢的拨开自己，这样才呈现你一个完整的自己。我的图片都是在哪个城市里拍的，然后都是一些不起眼的我们司空见惯的一些场景，但是这些场景正因为我们太司空见惯，可能我们忽视了它其中很多，比如说荒诞的一面，那种阴暗神秘的一面，比如说是一些紧张的带有紧张的不安的一面。我的图片更多传承的是这些东西，所以我把我的作品的名字叫 UNDERCURRENT， 也就是这个意思。严格来说不算是街头的纪实摄影，也可以叫那个新纪实摄影。你不像那种传统的街头纪实摄影，它是必须为客观，这个客观是打引号的，所谓的客观。我觉得任何摄影都是主观的，比如说哪怕是记者出去拍，你为什么要选这个角度，你为什么是用这个镜头，为什么不在那个时候拍，一定要在这个时候拍，其实都是主观的。只不过现在相对于那个纪实摄影来说，我觉得我的那个街头摄影属于那种新纪实摄影，就是说个人化更强，个人那种主观化主观性的东西更强。我不想要就是给别人传达很明确的地域感，比如说我是上海摄影师，然后我在上海拍这样一个东西。对，我更多的想让别人就是从图片的实质里面最深层次里面体会到一些东西，就是在哪里拍对我来说不是很重要，我也没有这个义务说我要把，因为我是上海摄影师，我在上海长大，我就一定要把上海拍好，我要让别人知道我在拍上海。我的图片给别人看，如果你不告诉他是在上海拍的话，别人可能会认为这是在任何地方，中国任何一个城市。在这里长大30多年了，肯定会有感情，但是我觉得上海现在变得就是说让我是觉得越来越陌生。上海这个城市它历来是这样，它像水一样，它容易被改变。在上海年轻人很少有年轻人说上海话，方言这一块对一个城市其实是很重要的，因为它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东西，如果你这个东西都没有的话，你相关的很多文化其实也是慢慢在消失的。